爷爷，借200块钱给我啊！要咋走？我想买一个英雄联盟的皮肤啊！没得。哎，不晓得哪个昨天去打了一天牌，没及格注册，我不晓得该不该跟我娘娘讲啊！哎，微信转给你去了。哦，要得要得，哈哈哈。媳妇儿，喝杯咖啡。这不假的吗？你糊弄玩呢你？以前呢，姐？给我的啊？嗯。拿来呀！倒头快点吧，干嘛？今天，快来！快来！你看这2个人手摸差不多，快来！啊！天哪！你跪了是不是啊？疼死我了！哎呀，你好鸡巴臭！呀，爷，你不是那个人见人爱、花见花开、寡妇见了说拜拜、和尚见了说五安子那个网红爷爷吗？嘿嘿，对。听说你会降龙十八掌，正好我会金戈热铁布衫，你打我一下，看我罩得住不？我有说你罩不住，来呀，我罩得住啊！你罩不住啊！我罩得住啊！现在我开始有点气了，我希望你用拳你打我。快点！嘿，我说我罩得住不？我的金刚罩铁布衫不是浪得虚名的。目的是多么寂寞。表哥，给不吃一口呗？给不吃一口？啊！没有那么味。瑶瑶，你瞅你一天，我不是我说你的，满脸大包，长得又丑，大长脸啊，你个虎老娘们儿！我最接受不了别人说我虎老娘们儿了。哎，媳妇儿，你的益达，跪下唱征服就给你。就这样被你征服，喝下一场梦。给你的益达。就是这个，给我滚！
哦，啷个件事啊？我的就是要问。买我的看看过去就唔睇做工啊！哦，对呀，以前都没改有呀。我不定啊，现在。唔认。老子到了。